身上的绒毛快褪完了，可是这家伙还是一如既往的不亲人，看到我就跑，真想把你丢掉。哎呦，找到小伙伴了。这家伙跟别的科尔鸭真不一样，别的科尔鸭都追人，只有它追鸭子。我越来越怀疑它是一只假科尔鸭了。你看，真科尔鸭是不跟鸭子玩的，蚵仔根本不想搭理它，追着啄它。这家伙还赖着蚵仔。来来来，跟我玩一下，来。哎呦，我去，这速度太快了！完了，BBQ 了，掉下去了。蚵仔，你就是这样对待你的同类的啊？不过我真想笑。这小家伙的身子板还挺结实的，掉下去一点问题没有。我还是得下来拯救一下你。别怕啊！我是来救你的。哎呦呦，这铁根，别挣扎了，你是上不去的。哎，逮到了，去吧。上去就被追着啄。这家伙看到澡盆里面的水了，想进去游一圈。太高了，看着干着急。关键是他又不让我帮他，平地根本抓不住他，跑得太快了，围着转了一圈了，多么渴望游泳的小眼神。他这速度太快了，我根本靠近不了他，想帮也帮不上。他就喜欢跟在蚵仔的后面。你站那么边上，我真的是很担心你。我还没说完，你就真掉下去了。蚵仔都看懵了，同一个地方掉下去2次。你说我要不要下去救一下他嘞？难怪蚵仔看着他就追着啄。算了，还是勉为其难的再救他一次吧。你可别再往前面跑了，我真怕你掉到臭水沟里面去了，那我可真不敢要你了。来来来来来，别怕。哎哎，逮到了，还好位置小，一下就给它抓住了，顺便给它放到水里面去洗一下。满足一下他的小眼神，这样还要啄一口，你说你有多讨厌？下去吧，这身上臭烘烘的。这是他第一次下水，刚好今天是个大晴天，好好洗一下吧。我真担心哪天受不了他。不过目前我还是决定养着他，至于他以后何去何从，还是未知数。